眼前这个男人刚顺了大唐公主的肚兜，现在又靠系统混进了一个诗会。他仅仅是想填饱肚子，结果却出人意料。公子也是来参加诗会的吗？当然，怎么可能是参加诗会的？就是看起来就跟饿死鬼投胎一样。是谁给他的请帖？那这次咏春诗会，公子可有诗作？ 老子当年唐诗三百首，倒背如流，作诗就是洒洒水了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你看可以吗？太可以了，公子大才。刚刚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还望公子见谅。无妨。孔小姐可是长安城有名的才女，她祖父孔颖达是国子司业，孔小姐都见礼称赞了，这人竟然丝毫不为所动，这人太无礼了。若公子不弃， 我为公子将这首诗誊写下来，我觉得公子的这首诗很可能拔得头筹呢。很快，这首诗就在诗会上传开了，就像一颗炸弹在园里炸了一般，当然也惊动了诗会举办者孔颖达以及众学者。春眠不觉晓是谁的诗作？是我做的。你呀？祖父，确实是这位皮公子所作。果真吗？当然，区区一首诗而已，何难？现在的年轻人都这么嚣张吗？ 这首诗当得起传世之作，公子如此随意，莫非公子还有其他咏春的诗作？做事而已，还不是随口就来？随口就来，真是好大的口气！这年轻人好狂啊，做不出来就打脸了。你们听好了，竹外桃花三两枝，春江水暖鸭先知，蒌蒿满地芦芽短，正是河豚欲上时。好，很好，非常好。<笑>春江水暖鸭先知，妙哉妙哉。 原本老夫觉得刚刚那首诗定式这次诗会的头筹，此诗一出，倒是让人为难啊。老先生过奖了，不知公子名讳又是哪家的后生？我出身乡野，初到长安，让老先生见笑了。你不必妄自菲薄，出身寒微又如何？以你的诗才，必会名动长安。老爷，不好了，有宫中禁卫闯进来了。是他，就是他，拿下！李将军这是何意？为何跑到老夫的诗会上抓人？ 本将也是奉陛下旨意，不知道他犯了何罪。这是陛下的命令，至于为何捉拿他，本将不知。诸位大人若是有何不满，不妨去问陛下。带走，想必是年少轻狂，写了什么狂悖的诗句。老夫要入宫为他求情。我也去。你是何人？草民皮小宝拜见陛下，尼玛一紧张忘了要下跪，这下小命又多一层危险。皮小宝，你是哪里人士？ 总不能说是后世穿越来的，世道如今只能撒一个弥天大谎，能不能活命就看这个谎话了。不能紧张，不能悲坑，李世民而已，他一个没坐过汽车、没用过电脑的土包子，有什么好怕的？回陛下，我自幼孤苦无依，随师傅云游天下，四海为家。你师傅是何人？家世道号羽树外，已经驾鹤西去。羽树外，没听说过。想必是个世外高人，你可知道朕为何派人捉拿你？ 陛下，您误会我了。误会？我云游至长安，正好遇见公主出游，掐指一算，公主有大捷之兆。陛下一统天下，平乱安民，责备苍生，我怎能坐视公主遭遇大捷而不顾？所以我就做法为公主消弭了大捷，自此之后，公主定能福寿安康。一介草民能在皇帝面前昂头挺胸、不卑不亢，已是不凡。他倒不像说谎之人。 另外，我和皇后也一直纳闷，长乐贴身穿的肚兜为何会突然出现在这人的手里。现在这么一说，倒是勉强能解释得通。母后，原来他是为了给我消弭劫难呀，那倒也不能怪他。哼，这么说，朕还得感谢你了。我一心为陛下，一心为大唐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应该做的？哼，意思是应该偷朕女儿的肚兜吗？那朕就好好的赏你，赏你二十大板。来人！ 把他压下去！你这个李老二，翻脸比翻书还快，不过没被咔嚓了脑袋已经是万幸。雷霆雨露俱是君恩，草民谢过陛下。母后，父皇要打他板子呢，他也是为了帮我啊。他对你不敬，莫说二十板子，就是嘎了也罪有应得。母后，这人虽然没有显赫的身世，但也不是畏畏缩缩的市井之人，长乐看上去对他并不排斥，反而有些喜欢呢。你去提醒一下。 莫把人给打坏了。是，娘娘。陛下帐下留人。嗯，你们认识他？皮公子是陈诗会上的客人，诗才横溢，臣等敬畏天人，正想为陛下举荐良才，没想到竟然被李将军奉旨捉拿。他有诗才，皮公子诗才横溢，乃不是出之其才。